时光飘渺疏远，终于来到这天，我最好的思念，每一刻都思念。青春不等留恋，聚散只一瞬间，山河湖海相遇，五湖四海归去。曾经付出很多，我倒不知所措，直到幸运眷顾自己，才发现汗水的真谛。曾经付出很多，多累都不愿说，清晨最亮一束光升起，梦想多一份坚定。阳光放纵，有人在练习，指尖上尽头存下努力，精彩背后总有太多不容易，才说完美好就分离。会让人相信汗水换来机遇，有趣的人相聚，遇见很好的你，我会永远想你，这个温暖家庭，心疼爱着人去，最精彩在这里。跑了140次阳光长跑，我在图书馆借了90本书，然后被像一只飞行学同学送过去5次，约了20次课，参加了40盲盒考，观看了3届十佳歌手。我最希望能够带着我的家人一起来听一次韩冰的十佳歌手，甚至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希望我能够站在台上为他们唱上一曲。觉得10年之后，我们应该尽可能的能够有机会，大家都坐下来好好聊聊10年前我们在航天的校园里面发生的各种各样的故事，一起走过的路。爱航天，但愿这是我第一次遇见你。思念的青春有你，寄托了些温柔，心中的声音有多响亮，努力追寻梦想。哦哦，都会让人相信开始掉下的泪，少年志在远方，未来愈真动亮，我会坚持练习，直到灯光亮起，无论什么时间，音乐保持活力，我会坚持练习，直到掌声响起，无论什么时间，笑容战胜压力。我们永远相信明天会更美丽，在另一个世界，星空布满垃圾。我舍不得你们走，但是你们走我又没有办法挽留，只好对你们说一句，一路顺风，学长学姐们毕业快乐。哇，如果在外面觉得不开心的话，就回航店来看看吧，航店永远是你们的家，爱你们。祝2014年级航店毕业生加油，毕业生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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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距离获得十佳歌手荣誉称号的选手是Thank you.
一点，高一点。啊，反正就是特别特别。我看吧。看我下个学期课表的样子，可能四年之后还读大一吧。哦，我觉得我四年后还会是一条线。四年之后，我想走向人生巅峰，成为一个对航电有用的人，对社会有用的人。我以为大学四年可以脱单，结果没想到真的脱单了。我当时以为四年后我会迫不及待离开航电，没想到现在我对这个学校这么的依依不舍。2014年航电毕业生，加油！都不敢说。